泉州整个市场就调不到原厂配件。完了，搞宝马专修一定亏钱，修理宝马35的一定赚不到钱。特别是像修理这一款宝马 N55发动机的，修一台啊亏一台。我本以为这台泉州拖车过来的宝马 X5能够例外，能够让我赚一笔。结果没想到，真的亏得不要不要的。你要是宝马的车主，或者准备买宝马，这条视频啊，你必须要认真的把它看完，会刷新你对宝马的一个总体认知。特别是在后面，我找到这台车的一个故障点的来源。要是你以后碰到同样一个故障，真的可以让你少走很大一条弯路。事情的经过是这样子的，我3月16号不是有发了一条视频嘛？宝马 X5从泉州拖车过来找我维修，他在泉州的时候已经换了一堆的配件，发动机呢一直没有修好，最后呢发动机也出现了高温，黄动液呢也漏光了，黄动液都漏到了发动机的内部进去了。车主呢就联系到我，让我半夜给他找了一台拖车，直接拖回来厦门找我做维修。检查发现啊，有几条水管漏水，造成了黄动液不足，发动机就高温就松床掉了，缸盖呢也变形了，做了抛平面的处理。当时发动机是落下来的，检查了钢套呢这些也都挺好的，于是呢就正常给客户报了发动机的上半部分的维修跟漏油漏水的一个准备。发动机呢当时用了2天的时间就把它装好了，那也停在那边磨合了大半天，一切都是正常的。那刚好呢，泉州的粉丝兄弟就给我打电话过来，问我车子的进度是怎么样的。我就跟他说，已经呢启动了，工况也还不错，准备呢去跑一下高速，如果没问题，你隔天就可以过来洗车了。挂完电话后，我安排了眼镜哥出去试车，结果呢跑出去半个小时不到，眼镜哥给我打电话过来说，明哥，车子已经抛锚在路上了，发动机呢爆死了，天这个时候就塌了。我就赶紧联系了拖车过去把车给拖回来。这个真的不应该啊，也不可能啊，也不现实啊。你说发动机在这边试的都挺好的，一切都正常，怎么开出去它就出问题了呢？这个发动机已经卡死了。发动机抓紧时间给它拆下来，看一下到底是爆走还是爆完。现在呢，发动机下半部已经分解下来了。来，你来看一下，这是第一缸的小瓦，你看小瓦已经烧成这样子了，这个连杆全部都烧掉了。再看一下一缸的起轴磨损成这个鬼样子了，这是第3缸的连杆也都烧黑掉了，起轴也是一样，小瓦都卡了。再看第4缸的烧掉了，连杆也是烧掉了。你看这是大瓦，全部也都是烧掉了，烧死掉了。这是第6缸的连杆，看吧，全部都是烧掉了，不应该啊！这个之前我记得摇起来的时候，发动机下半部分摇的还挺顺畅的，很正常啊。这台发动机它到底之前经历了什么呢？是赶巧被我碰到了。哎呀，现在这些损失还不少钱，起轴、连杆、大小瓦，还有修理包。这台车现在这些损失也没办法再找粉丝老哥要了，看来修这台车真心得亏钱，而且要亏到姥姥家那里走去了。最后的维修方案应该是这样子，就是买一条塞车的起轴回来，还有4条塞车的连杆，还有修理包，还有大小瓦这些等等。算了，不管先花多少钱，先把车搞起来，把问题点找出来，这才是最终目的。只能这样，没招了。那到底是什么样的原因能够造成这台发动机爆走呢？真的把自己都修懵掉了。这个机油泵感觉转起来会比较紧一点，我们把它分解开看一下，看看机油泵有没有问题。这机油泵分解完之后也没发现哪里异常，这真把我给搞懵了。
难道是之前黄洞液进到发动机内部的时候就已经拉伤了？又难道是没渣的？哎，不对呀，这发动机机油放下来的为什么有8升啊？哎，那不对耶。这机油明显多了，可能多了有1升，而且还有一股汽油味道，应该是汽油跑到这个机油里面进来，然后呢，机油就造成润滑不够，所以把这些瓦片跟大小瓦、曲轴、连杆都给磨损掉了，拉伤了，才会造成了这一次的爆轴拉瓦。他妈的，看来罪魁祸首就是这个汽油泵了。那问题点找到了就好办了，开始调配件，搞它，盘它。我们把配件调回来了，仪式啊就开始了不要命的加班又加点。当你们开始在路上的时候，我们在加班。1点钟了，你们开始喝多的时候，我们开始组装发动机。夜店的小妹都已经下班了点，我们还在加班准备抬发动机上戏了。直到天刚刚开始蒙亮的时候，当发动机再一次启动起来的那一刻，才敢休息下来。目前呢，这台车已经全部都组装完了，我们准备去试一下车，希望呢不要再出乱子了。我们现在已经开了6、70公里了，等一下再上一下高速，如果再开个100来公里，这台车没有任何异常的话，那基本上就可以妥妥的放车了。nice， 所以宝马装修真的不那么好干的。你看这台宝马35的这样子来回一折腾，发动机下半部分的配件就亏了1万多块钱，等于说之前赚了还可以赚几千块钱，那这一台车赚不到钱，还得往里面倒贴个6000块钱，那人工都不能算了啊！干宝马装修不赚钱，特别是从泉州拖过来的车，那真没钱赚。泉州那边的，我很多粉丝都说了，泉州整个市场就调不到原厂配件。你看怎么搞，怎么可能赚得到钱？难搞。我们现在已经开了100多公里了，这个车开起来还是相当不错的。N5发动机力气非常好，非常赞。这个可以给宝马设计这款 N55的设计师点个赞。车呢没啥大问题，回去调整一下，再全部检查一下，准备换车，走。